上易鱼换房因乌鸦催生渔具赞助的20万大奖，兄弟们不得了了！垫底2.2斤那个家伙又上大鱼了，直接刷新了团队短尾纪录。这说明亲家的鱼质大。虽然我的建房材料也绰绰有余，但是其他几位选手也是步步紧逼呀！我的第一名随时可能下滑，所以在修房子之前务必先整2条。而最近退水，但对于在经过瓶来说，退水总比涨水好，特别是退到杂草以下，鱼就没有东西可吃。所以我觉得今天一定有搞头。还是这个钓位是我刷新单位纪录的钓位，这里已经消耗了我几千斤的物料啊，所以这里绝对巨物横行。这个呢就是我泡的一些玉米啊，差不多已经泡了半个月时间了，你看也就能把它捏碎啊，像这个样子啊是最合适的。来 ，OK， 再打2坨这个阿德荒方块料。这个幼鱼比较快啊，好，直接拿这个1小坨，搞你头，搞你头。好，今天呢，我们再给大家看一点不一样的啊，同样还是这个阿德荒香味的，这是稍微多看一点点。现在开好之后呢，下一步就用水洗它。那么大一坨饵料，现在就剩下这一点点了，这是一点精华。为什么把它洗成这个样子啊？就是因为这个里面残条太多了，这样子啊，把它捏成这么大一坨，残条也躲不动，不用频繁泡干。鲤鱼要是看见它了，这么嫩的一坨饵料，它肯定忍不住诱惑，一口把它搞进去。13号的意思里，直接把这个饵料挂进去。这个呢也是我第一次尝试啊，我们来试验一下，随便甩都甩不掉，搞你头，走你！现在钓这种电斤呢，小3条绕窝这个现象已经避免了，但是至于上盘鱼呢，我们也得看天意了啊。来，中了，大们，中了！来，赶紧把它牵出窝里！来，过来！哎呀！哎呀，这个鱼，这也太小了吧！这个，直接搞。守了好多天了，终于上了一条小卡兰比亚。像这种鱼在经过瓶真的是都不好意思拿出来展示。搞生活还是可以，看来是有效果的，已经搞了1条啊，虽然说不大，但是我感觉这个窝子里面还有鱼。来，继续啊！今天有个好的开始，就有一个好的结尾啊！希望来一条更大的。来，走你！漂亮。中！又来了！哎，哇塞！哎呦！哎呀！你看退了这么多水，退了接近3米下去了啊！我们钓呢还是钓在这个位面上，说明了这个鲤鱼还是在边上啊。我看这个多大？这个大不大呀？这个，哎呦，大鲤鱼！哇，又是10几斤，又10几斤大鲤鱼！哇，
哦，太刺激了！哎呦，那我们直接再往后退一下，把那个鱼把它搞起来。现在又站起来了，又站起来了，真的是。10几斤怎么都有啊！这鱼可能在水里面看着比它们大，但实际上呢，上岸了还是有那么大的啊！哎，去抄鱼，抄鱼！哎，哟，哦呦，还是有这么大啊！还是有这么大哈！喂，10斤完全没有问题。好，送！我靠，还是有这么大哟！哦呦，好大这个！哎呀，哈哈哈！好，现在我们拿到一个安全的地方来了啊！哎，别搬了，别搬了，别搬了啊！我们等会儿称重了就把你给放了，好不好啊？哎，大哥们，看没有？又是一条，至少来说有个5、6斤、7、8斤吧，8、9斤吧，对不对？这是不是又站起来了嘛？啊，来，就算这个低我不想要也不行呐，怎么放水它都钓得到鱼，这怎么整？没想到这2条加起来只有17斤，虽然我不认识这个秤，但是兄弟们一定要帮我把关。称完秤之后，我们就把它放了回去。时间紧迫，去赶紧抽前部签，壁虎所没建起来之前必须抽建材。运气不错，抽到了我想要的木材，所以现在必须加快我的建造进度。好的，各位大哥，在上一期通过我精湛的手艺，这个平台是被我搭建的天衣无缝。我敢说，以我这个手艺，给我150块钱一天，一点也不过分。那么好，今天我们将继续为它添砖加瓦。
其實每次見你我也着迷，無奈你我各有角色範圍。好了，各位大哥，今天我们又花了很长的时间，终于是把上面这个顶了，梁子给它搞好了。现在这个梁子彻底结下了，这期的材料还没拉过来，一根石子拉不动啊。这个板子下一期我们再来敷，好吧，大哥们，这一期就先这样。